今天又来辟谣了啊！有一位网友问我一个治疗打呼噜的方子靠不靠谱？茯苓加桑叶加佛手加莲子各3克混在一起泡水喝。这个方子我拿去问中医的朋友，中医朋友说这是一个经验方。茯苓的作用是健脾除湿，桑叶的作用是疏风散热，佛手的作用是疏肝理气，莲子的作用是清心安神。这4种药合在一起，主要呢就是调节脾胃、调节情绪、安神这么一个作用，跟这个治疗打呼噜差的有点远。打呼噜也叫打鼾，主要呢就是因为咱们的咽喉部的软组织比较松弛，没有张力，导致气道狭窄，呼吸的时候气流通过这个气道冲击软组织，造成这种声音。这明显是个物理的问题，物理的问题最好用物理的方法去解决，您说是不是？常见的治疗打呼噜的方法就是锻炼，锻炼不但可以减肥，也可以消减上呼吸道周围的脂肪，这样就可以扩大你的气道管腔，气流通过气道的时候不至于冲击软组织，造成打呼噜。还有就是一些口腔运动可以改善打呼噜的症状，再不济就是手术治疗，缩短拉紧你的咽喉部软组织。所以说现在的骗子简直就是太低估咱们的智商了，大家以后再遇到这种谣言一定要自动屏蔽。我是白医生，关注我，了解更多健康知识。